今天我原本要来这里玩边拍片，结果在微笑。这边这一区是玩水的地方，但是它好像要到6月左右才开放的样子。好多人在野餐哦，然后前面是脚踏车步道，好久没来了，好像1年多了。踢足球耶！哇哦，阳光桥，我记得以前有在这里骑过脚踏车。回头了，太热了，我要回家了。喜欢这部影片，别忘记点下个喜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